你是否经常被后背酸痛困扰，却总以为只是疲劳所致，忍忍就过去了？作为医生，我想提醒您，后背是一个复杂的区域，它的酸痛往往是多种因素共同作用的结果。识别根本原因是有效缓解的第一步。从最常见的因素说起，肌肉与骨骼系统的问题占据了绝大多数。这主要包括：一、姿势性与机械性因素，长期低头看手机、电脑前弯腰驼背，或睡眠姿势不当，会使脊柱，尤其是颈椎和胸椎偏离正常生理曲度，导致相关肌肉如斜方肌、背阔肌持续紧张、劳损，进而引发酸痛。二、肌肉筋膜炎，背部肌肉及其覆盖的筋膜因过度使用、受凉或慢性劳损，出现无菌性炎症和粘连，可形成肌痛点，产生局部的酸痛甚至牵涉痛。三、脊柱退行性病变，随年龄增长，椎间盘水分流失，弹性下降，关节突关节发生蜕变，也可能引起慢性的背部酸胀和僵硬感。除了这些局部问题，内脏疾病的牵涉痛是必须警惕的方向。这是因为某些器官的神经支配与背部皮肤肌肉的神经在脊髓层面存在交汇，导致器官病变的疼痛被误读为后背痛。例如，肾脏疾病如肾结石、肾炎常引起单侧或双侧腰背部、深部钝痛或绞痛；胆囊炎、胆石症可导致右肩胛区疼痛；胰腺疾病的疼痛常向腰背部放射；心血管急症如主动脉夹层、部分心绞痛或心肌梗死，也可能表现为剧烈、撕裂样的后背部疼痛。这类疼痛通常与体态活动关系不大，但可能伴有各自器官的特有症状，如发热、尿改变、腹痛、胸闷等。那么，面对后背酸痛，我们该如何应对？首先，对于大多数由肌肉劳损或姿势不良引起的慢性酸痛，您可以：一、改善姿势，调整工作台高度，使屏幕与视线平齐，选择有支撑的椅背，每做30到45分钟起身活动拉伸。二、温和锻炼，加强核心肌群，如腹横肌、多裂肌和背部肌群的力量，如进行小燕飞、桥式等运动，以增加脊柱稳定性。三、合理舒缓，疼痛急性期可适当冷敷，慢性期可热敷促进循环，避免直接睡在过软的床垫上。但出现以下情况，务必及时就医，查明原因。疼痛突然加剧，呈放射性或撕裂样，休息后无法缓解，甚至夜间痛醒，伴有发热、体重莫名下降、胸腹痛、下肢麻木无力或大小便功能异常。医生会通过详细问诊、体格检查，必要时结合影像学等手段为您明确诊断。总之，后背酸痛是身体发出的重要信号，既不要过度焦虑，也切忌掉以轻心。学会倾听身体的声音，从调整日常习惯开始，并在需要时寻求专业帮助，才是守护脊柱与整体健康的关键。喜欢请点关注，后续会有很多关于健康养生的知识分享给大家。感谢关注和点赞，我们下期再见。